大家好，我是三叔公。今天要玩的是《新剑侠世界三》，是《剑侠情缘》25周年的最强新作。那我们上一集是五大门派的介绍和易水，也就是捕尸的玩法。这集就来看看天王和武当的技能加点与配法，让大家在游戏正式上线之后呢，可以快速上手哦。那请大家先帮按订阅，开启小铃铛，推出更多游戏介绍及攻略。好，我们开始吧。那我们天王他的特色是这个近战，然后高防御，那武器是拿着长枪，打起来非常的过瘾啊。他也是这个新手非常适合的一个职业，简单比较好上手。那在团战里，他也是一个坦克的位置，可以保护后面的输出。坦克的位置之外呢，他也有控制技能哦，所以算是比较重要的一个职业哦。所以我猜应该会有蛮多新手会玩这个职业的。那我们就来介绍他的技能加点与配法吧。首先我们先来介绍被动技能哦。被动技能我们看到这个第一个百炼哦，百炼就是单纯提升这个能力数值的，这个建议比较后面再去加点。那第二招奸臣哦，奸臣的话呢是受到伤害会降低趴数，再来受到治疗的效果会提升，这个建议大家点个几点哦，可能先点到五点就好了，是这三个里面的第二顺位。好，第一顺位就是这个不屈哦，不屈是受到终结一击时可以进入神武状态，并且恢复 17% 的生命值，然后获得一个慢慢衰减的一个护盾，而且趴数还蛮高的哦。那冷却时间是180秒，死亡后就会清除冷却哦，所以这一招非常非常的强，所以我建议这一招无论如何优先点满。接下来我们看到主动技能哦，主动技能中间的就是我们的普攻哦。那普攻的话，其实我们天王还蛮常会用到的，所以建议大家也可以点个几点哦，比如说先点到五点哦。如果没有看上一集的，这里再讲一下哦。这游戏的主动技能分为奇穴一、奇穴二哦，有两招可以去做切换哦，所以看似是四招，其实是八招。让你去自由搭配，所以搭配出来的组合就相当的重要哦。好，那这边详细的这个技能内容大家可以自己看一下，那我这边大概给大家一个懒人包。第一招，这一招破浪千叠有控制技，那奇穴二不仅有控制还有护盾，所以我会觉得奇穴二还蛮好用的。那这一招也有免控跟免沉默，所以这一招我推荐大家可以点满。它的延伸技能呢，我觉得比较普通，有多的技能点再去做加点哦，只是增强伤害而已。那第二招追星逐月的话，它算是有位移技，有护盾，也有控制技能，也有免控。这一招其实点一点就已经蛮强了。它的延伸技能也是哦，再增加控制的效果跟伤害啊，所以这两招的话，我都建议大家点一就好了。再来第三招山川归海。这一招就是把范围内的怪物跟玩家都拉在一起，范围拉到你前面，然后又缓速又晕眩。那它的延伸技能蛮强的，成功拉到目标还会禁用轻功，所以它也飞不走。另外一招则是会晕眩两秒，还会造成伤害，所以这一招在延伸技能里面我觉得是最优先加点的哦。那主技能的部分也是蛮强的，是可以做加点的。再来第四招，这一招则是这个大量的输出技哦。奇穴一是按着放开都会有效果，那奇穴二则是蓄力，需要蓄力的招式有好几段效果，那也都有免控跟控制技，所以这一招非常的强，建议大家优先点满。它的延伸技能的话是第二顺位，延伸技能的话优先点这个，再来这个，再来是这一招，最后才是这一招。那主要技能是这两招哦，这两招优先点满，再来是这招，最后才是追星逐月。我们现在 PVE 的话，技能组我推荐大家吹波哦，你要用叠浪也是可以，但是我觉得吹波有护盾，打怪比较不会损血哦，比较好用。接着第二招追星逐月，我推荐大家破消，一样有这个护盾。我觉得有护盾安全许多、哦、再来第三招山川归海，我建议大家选卷槽，因为卷槽有这个拉怪，怪全部拉到前面比较好做输出哦。再来最后一招的话，天地一枪，我会建议大家选破荒哦，破荒的总伤害量比较高，清怪会比较快一点，所以 PVE 我会推荐大家这么做搭配。那 PVP 的部分呢，我会推荐大家一样吹波，一样选破消，一样选这个卷槽，但是最后一招的话选龙级，我
我觉得会比较适合一点。那因为我个人对坦的理解，我还是喜欢这个护盾多一点，我能够坦多一点，坦久一点，天王的效用就会比较高一点哦。那当然要看自己的风格去做技能的选配哦。接着装备的挑选部分呢，我会建议大家去选体质多的、力量多的、生命加成多的去做挑选哦。以防御为一个大方向，那我们接下来来介绍武当哦。武当我觉得他不管男生女生，他的外形都非常非常的好看。那他是以这个控场打这个持续输出的远程输出角色哦，后面还背一把剑，却是远程的输出，非常的特殊哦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被动技能。被动技能第一招寻道是提升这个基本的数值的，这个还好有多的在点。第二招雨墨受到控制的时候会化为烟墨消散，一秒后重新凝聚，期间是免伤的，60秒可以触发一次，其实还不错哦，会有免伤的效果。再来迎击，迎击的话呢，对目标造成控制之后会增伤，持续5秒，12秒就会触发一次，对，一分钟就可以触发5次，其实蛮强的哦。所以我会推荐大家迎击主要去做提升，好，能点就把它全部给点满。接下来才是点这个雨墨，最后再点这个玄道。那被动这里也要特别讲到中间的这一招，中间这一招道心每2秒会获得一把细剑，累积8把就会进入充盈的状态，下一个招式会得到强化效果，而且不占用调息，不占用调息就是直接可以使用，不会占用 CD 时间。接着我们看到主动技能，主动技能直接来介绍最重要的第四招天书剑道，它是一个大范围的攻击技能。那如果在充盈的状态会有这个禁用轻功的强化效果，奇薛尔是这个大量的控制技能，充盈状态会有降低治疗的效果。那他的这个延伸技能我觉得点一就蛮强了，比较后面再去做加点。再来我们看到第一招天玄剑气，它是一招定身的技能，那充盈状态会定得更久，奇薛尔则是范围的伤害还有减速的效果，充盈状态的话会变成晕眩，那它的延伸技能对血量低的目标造成额外的伤害，我觉得这个收头的效果非常的好，那也有降低治疗的效果，它升等的话提升的蛮多的，所以我觉得这个是可以做加点的。再来主要技能天机剑阵，这一招是一个浮空技能哦，充盈时会让目标的 CD 时间延伸到3秒，奇血二则是会范围有这个剑阵，自己会免控而且减伤，充盈的时候还会提供生命的回复，所以我觉得第三顺位是这一招。那它的延伸技能蛮强的，只要升一次就会提升 10% 的降低治疗效果，点满就是 100% 了。那另外一招是额外的伤害增加，所以我建议这一招也是可以去做加点的。那普攻也可以考虑点个5点，让武当的持续输出更好一点。再来最后才是这个天权剑意，范围的伤害跟控制技，奇薛二则是这个击退的效果，然后给友方 buff， 这个的话我觉得最后再去点，目前一点就好了。它的延伸技能也是一样哦，只是提升伤害跟移动速度。那 PVP 的话我会推荐这一招选奇血1，这招一样是1，那第三招一样是1，第四招的话可以选奇血2，这样配的话呢控制技能会非常多。那在打玩家的时候呢，推荐大家可以先使用浮空，让他们浮空起来，再用第四招沉默，再使用第一招定身，然后接着用普攻继续的去做输出。那途径技就看时机哦，去做闪招或者是推进的效果。PVE 的话，推荐大家第一招选奇血2，第二招也选2，第三招也是选2，第四招则是选1。那打怪的话呢，我建议大家可以先放技能3，在强后的话会有增伤的效果，再来开启技能4，去做最大化的输出。这一招非常的强，再来再用这个一二招去做持续的输出，这样清怪就会非常的快哦。那这个三比
较考验一下技巧，记得要在增伤的时候去做释放。配装的部分呢，我会推荐大家去选暴击、攻击力量、暴伤，以攻击类的属性去做选择哦。以上就是这个天王跟武当的这个技能分析与搭配哦。那当然每个人习惯不同，可能有更适合你的配法。那我的配法给大家做这个懒人包的参考，那希望大家在游戏正式推出的时候可以快速的上手。好了，感谢大家今天的收看，我们下部影片再见咯，拜拜。《仙剑侠世界三》预约送限定坐骑。